Hello， 大家欢迎回到我的频道。那今天的视频呢，就上次跟大家讲的关于如何打造家居松弛感的一个实操性的方法篇。上一篇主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一个如何打造的思路。如果你还没有看上一期视频的话，我建议大家先看思路篇，然后再看今天的这期方法论。那如何打造家居的一个松弛感呢？今天的视频呢，会分两个部分来跟大家主要来探讨一下这个方法。第一个部分是我觉得比较大众化的一些操作手法，也就是可能比较常见，所以这一部分的话会跟大家稍微粗略的很快速的这样子讲一下。第二个部分的话属于比较小众比较难想到的一些方法。常见的一些方法呢，是我们选择材质的时候尽量选择一些自然的材质，因为天然材质它本身所带的一个属性就是很松弛的，很自然，让人很放松的感觉嘛。第二个也是之前跟大家有聊过的，就是一个不对称的设计，这个其实在我之前的一个透视室内大神设计的思路里面有跟大家讲过，其实不对称的设计它非常多，这种大神级的人物他们其实用的很多的软装的设计技巧都是不对称的。这种不对称的做法相当于就是一个打破刻板印象的一个做法嘛，它比较会让你的空间感觉更活泼更轻松一点，没有那种工整的严肃感。还有一个也是经常跟大家提到的，就是自然光以及植物的重要性。你的室内有足够的阳光、植物等等，这样子会让你的房间更加充满生机，让人有一种自然的松弛放松的感觉。还有一点呢，就比较偏柔和一点的照明，没有必要去用那些非常硬的光。所谓的硬的光就是上次跟大家讲的，你的色温可能比较高，大于4000以上，这种比较偏白的偏冷调的光不太适合去打造松弛感。那刚刚跟大家讲的那些方法呢，是属于打造家居松弛感的一些比较基础的铺垫。那接下来一些是我个人觉得可能比较容易被忽视也不太被提到的几个方法。首先先跟大家举一个非常常见很熟悉的例子好了，我觉得生活中比较没有松弛感的一个空间可能就是我们工作的会议室。那跟它完全相反让人非常有松弛感的一个空间可能就是我们平时做女生经常会去的 SPA 的这种美容的地方。那这两个空间基本上是算是一个非常好的很有代表性的例子了。首先第一个就是哑光。那你有没有发现说其实很多的会议室或者是工作的场合他们用到很多的这种皮沙发，而且它的皮都是比较亮的。打造松弛感的话呢，是比较建议大家去选择哑光的材质的东西。哑光跟亮面的本身的最主要的区别就是亮面它对于光的反射比较强，那哑光就是相反，所以说哑光的材质会给人没有那么刺眼的一个，从而给我们视觉上一个比较柔和的这种视觉的感受。像刚刚讲的会议室的皮沙发或者是皮具，我们平时穿的皮衣啊等等的，如果说是比较偏亮面的，或者是就光皮跟不是皮这两种材质本身来讲的话，你衣服其实很有直观的感觉，会觉得自然而然的带给人一种很强势的感觉。所以用到家居上来讲的话，我们平时在选择油漆啊或者是沙发其他任何的家具相关的材质的话，可以尽量的往哑光的这个方向去选。第二个需要注意的就是针织品类的一个选择。那针织品类指的就是那些抱枕啊地毯啊或者是毛毯等等的。我觉得你不仅要考虑它表面的一个图案跟颜色，我们其实还要更多的去考虑一下它的质地。除了我刚刚讲的选择尽量偏哑光一些，其次我们可以选择一些手感比较柔软比较舒适材料所做成的这些针织物件。比如那种毛绒感很明显的长毛类的东西，像毛绒的靠枕啊长毛类的这种毯子啊等等，这些东西在会议室是不会见到的吧，对不对？那接下来一个就是我们可以尽量选择避免过硬的材质，也就是说减少这种金属啊玻璃质感的东西。这种材质它比较容易让你的空间有一种冷硬感，其实这种商务座谈会议室的这种桌子往往都是这样子的材质。相反的那种木质的这种布艺更居多的东西都不太会在会议室出现，也是往往在这种 SPA 让人放松的空间里面才会出现的嘛。接下来一个我觉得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尽量选择这种清透型的窗帘。这个点我觉得倒是经常会被大家忽视的，选择有一点透光的这种窗帘它其实是打造松弛感很重要的一个利器吧。用那种比较轻薄又透气的材质，比如这种亚麻或者是棉质，但是它的厚度没有那么厚的，这种光透过布料洒进你这个空间的这种感觉会自然而然的带来一种很慵懒的氛围。又要讲了会议室是不是不太用到这种窗帘，会议室大部分用的都是百叶窗吧，对不对？就那种比较硬挺的这种材质。那如果你比较担心这种隐私问题的话，我觉得你可以装两层的窗帘，一层是这种完全遮光的
blackout 的窗帘，外面可以放一层这种透透的薄薄一层，生活中我们需要全部拉起来的时候呢，你就直接拉里面一层。最后一个我觉得很重要的就是自然曲线的一个运用，大家可以回想一下，其实一般的这种比较正式的商业型的场合呢，是比较少看到曲线型的家具的，主要的一个原因是这种商业场合它需要的是一种专业的氛围嘛，通常呢直线或是几何形状它比较能够在视觉上传达出这种比较严谨跟正式的一个氛围，所以我们在自己家里面如果要打造松弛感的，可以跟它相反的来操作。我个人是比较倾向于选择这种柔和的曲线的家具的，尽量去避免这种尖锐的角，它更容易营造出这种柔和的一个视觉效果。题外的话，我个人的这种偏好呢，让我现在有了小朋友之后，家里很多家具就不需要再换掉。如果你家里有小孩，或者是你以后有计划说要小孩的话，那买这种家具其实也是比较省钱的。回到正题，那了解了直线跟曲线的一个最主要的区别之后呢，我们在思路上非常清楚了，你去选择东西的时候也会更加清晰。当然了，并不是说这种直角的比较硬挺的东西你完全不能用，当然不是了，你如果是现代风的家具的话完全是可以，只是说从大的概念框架上来讲，曲线相比直线它是更加适合打造一个松弛感的。具体是怎么样去在这两者之间做选择的话，当然还要考虑到这个实际空间的一个用途。补充一点忘记讲的，就是其实声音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点，这个是在家具设计中经常被忘记的一个部分。这个其实很直观，你越空旷的地方你这种回音什么就越明显嘛，所以我们在家居在做软装的时候可以有这个概念就好，选择材料尽量选择这种吸声音的材质，这样子减少你这个空间的一个回音，让你这个空间会更加的有一种静谧的舒适感。好了，以上就是今天视频的所有内容，感谢你的收看，记得要订阅我的频道，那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了，拜拜。